中午12点多接到社区电话，说我是次密接者，就是在某一天，去一个地库坐车的时候扫了他们那个码，然后那个小区有了一个确诊，所以让我现在马上回去隔离，居家7天。我说好的，然后我就立刻就是下楼打车想赶回家，但是我发现我的一扫码是红色，然后司机就把我撵下来了。然后我就跟社区沟通，我说因为我拎了一个很大的行李箱，然后我离家大概是有不到30公里，20多公里，我说那我该怎么回去？社区就说那你自己想办法。我说那这个情况你看我坐不了公共交通工具，又拎着个箱子，你说20多公里走回去也不可能，因为你们也说了让我尽快回去要贴封条，因为你们也要晚上下班，不可能等着我，那你说我扫